范范有新歌，这个新歌的名字给大家介绍一下。我的新专辑的名字叫做《普鲁斯特》。什么叫普鲁斯特呀？普鲁斯特其实它是一种效应，就是说，当你闻到一种味道，会勾起你某一段时间特定的一个回忆。普鲁斯特，好，新的专辑，我们听一下个范世琦《普鲁斯特》。我普鲁斯特大卖吗？大卖。多大卖啊！超级大卖！行，那你给我发个那啥吧，发个祝福，到时候好不好？好 ，OK。那孟子义，我也可以发祝福哦。这样，你们两位现在就为普鲁斯特想一句宣传语，然后让范范选一个谁的更踩中他的心，好不好？祝普鲁斯特大卖，祝普鲁斯特喜提金曲奖，谢谢。哇！这个可以哎，金曲奖，子毅来。我不为难你了，我不去你那儿，行不行？好，玩游戏。来，咱们就定水瓶。好，来吧。我们给范范一个机会，好不好？石头剪刀布，来，赢的先。石头剪刀布。好，梦姐先。一把定乾坤。哎呀，打死我！就是有用的时候就来，范范。不，人家是转身走过去，你原地转。哇！孟子义成功，范世琦加入孟子义的队伍。来吧。还大卖吗？还大卖吗，哥？大卖！大卖！我的心是你的。我怎么觉得这边还有卧底了？我粤语很好的，相信我。好。你知唔知就你知唔知在校园的时候，你会喜欢上一个男孩？你们之间的关系叫做在一起。关系啊？关系，我非常中意他呀。爱情。主打的就是一个什么？陪伴。第二个梁果鸡呀，分分钟都无梦跟他见面。什么？这首歌叫什么？初恋。呀！接下来这个地点。这是什么线呀？在眉毛上。什么？你自己看看你说的是什么？我说的再差也比你说的好吧？互相不要攻击，快点。哦，峨眉山。啊，对，猴子后面还有一个是。吹掉啊，对。你知唔知嘛？你在想谁？哎呀，别吵了，你看呐。呀！他们在演的就是这个词。呀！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你做乜嘢啊？吵架。係啦，連起來。陪初戀去峨眉山。他把每個字的音調都變了。陪初戀在峨眉山與跟猴子吵架。啊，然後最後來這個人物啊，最後一個字。好。大象。呀！第二個字。啊。不要跟我害羞，答題快點。佢在做乜嘢呀？親。啊，對，第二個字是親。親相。這是咩啊？錯。啊。呀，這是咩啊？對。呀。對。什麼親對象啊？親對象。什麼親對象啊？我。救命啊！什麼親對象啊？
你。你亲对象。第一个字和第4个字是一样的。第一个字和第4个字相亲对象。粤语讲出来。相亲对象。算你过吧，算你过吧。来交换了。来吧，来吧，到你了，范范。我觉得炸吧。来吧，直接炸吧。这太难了。哎，你挑边边的，感觉边边的简单。简单吗？容易很多。课间你看到暗恋的女生想拿书架上的书，因为太高有点够不到。你走过去想帮她，此时你会够不着啊。找宋威龙啊，找我干啥呀？找宋威龙啊，找我干啥呀？心如止水了已经。哎，这个咱玩的不是心跳，这个心率上去绝对是因为愤怒。你差点没给人聊正题。我怎么赢？我赢不了。我知道，那你也没有必要让他往下降啊。我玩的是他心率最低能到多少？真的真的，范世琦做了一个让女生心如止水的表演。对，弟弟和范范先石头剪刀布决定谁是攻方，好不好？弟弟先攻，来。3、2、1，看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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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怎么哪有你这么泼人的呀？这泼这就哪有你这样的？我这泼慢了，属于泼慢了。你学坏了，你是。那我也不能不泼呀。1比0。3、2、1，看这边。3、2、1，看这边。你对啊，你别动，人没成功的时候你不能拿水，不能直接就拿杯子呀。我的。动静好大。3、2、1，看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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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2、1，看这边。赢了。哎，干啥？我好不容易赢了，兄弟。赢了。干什么呢？在干嘛？怎么回事，老钱？你也业务生疏了啊？我知道了，老钱没有想过我会赢。对，没料到是不是？不相信他是不是？差点都要泼了。你在逼我泼。3、2、1，看这边，看这边。我没有想到他一点都没挡，他可能以为我会赢呢。就是你先怎么玩来着？相信我，拿好水杯。哎呦我，那我不管这个了啊。不用管，绝对不用管，相信我，好吧？这么自信。好，来到范范进攻。1、2、3，看这边。3、2、1，看这边。那我不管这个了啊。不用管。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，漂亮。说到做到，说到做到。我说第一节不用管。难过呀！说了不管就不管。相信我，只拿水杯。我可以泼吗？我可以泼吗？对，你可以泼。你们俩换一个。我可以，你来玩吗？老秦，可以，老秦来玩。干啥呢？准备。一定会输吗？1、2、3，看这边。1、2、3，看这边。1、2、3，看这边。